我的撕心裂肺，你却视而不见。这一次是33秒091，这个091相当于是33.1秒，比刚刚你跟江涛、阿婷他们今天来的第一节快了3秒。你这一局快是快了，但是以前你过这个弯的方式，你已经全忘了。那么今天我教你，又教的太大人化了，有点教错了，这是爸爸的问题。你还发现，你到这边来说，你一直飘，spin 转圈，spin 转圈，车头屁股到前面来，这个是你刹车踩得太重了。那为什么刹车会踩得太重？因为你进弯的速度过快，刹车点放得太晚。那比如说到这儿是刹车点，你到这儿刹车点的时候，你就需要踩得更用力。但是这个车一旦用力就会转，因为它只有一个轮子有刹车，而一个轮子抱死，另一个轮子没抱死就会转圈。所以你接下来，爸爸教你最基础的，你提早一点刹，慢进快出，慢进快出，记着这4个字啊！我在这儿开始讲啊，慢进，在这边开始全油，快！如果你要做得更好的话 ，MDK 重刹之后。轮子明显觉得还没咬死，你这个只能自己去感觉。还没有咬死之前，口看我 C 加放，提早释放，懂吗？提早释放且是温柔释放。如果你做不到，也可以快踩快放，但是你释放点不能放得太晚，释放点放得太晚，你还是会转圈。宁可在这儿是慢的，但是到这儿开始，你就全力攻弯之前，你就开始快出全油。不会，下一节啊，还看得动？看得懂啊，当然看得懂。还干得动啦？那你手不酸啦？不酸，我休息过了呀。这也算，这才半分钟啊！赶紧去吧啊，因为马上10点钟，如果拖得太晚，回家。对，回家，你自己都知道的吧？拖得太晚会怎样？妈咪打人。啊？哎，别瞎说，这个。那什么？妈咪又不会打你，妈咪打我，我打。真的会儿子，你知道放人有多难啊？不会，记住这个弯，走到外面之后提早刹车，慢进快出，放到这个4个字你自己体会，好吧？这个轮胎，这后面2个轮胎没有开始跳开之前，就要释放刹车，还记得？就要放刹车。我叫你每一圈试着再加点油，再加点油，抱住弯心，抱住弯心。你这几个字你听得见？没有啊。我的撕心裂肺，你却视而不见。这是你最后一圈的成绩，现在是32秒196，是这样，比你之前第一把，今天一共开了3把，第一把是36秒多，现在快了4秒，也应该是今天全场最快的。什么叫全场？就今天白天到现在，没有人开出过比你之间再短的这个成绩。难道大人？大人更不可能有呀，大人车重呀。你同样江涛跟你技术一模一样，江涛不可能开得过你的，好吧？好好努力吧，好吧？下个礼拜还来吗？来的。啊，那到底是要多上架子鼓，多上围棋，多跳街舞，还是多开卡丁车？都要。这为什么节目妈妈会看呢？你拿着奖杯干什么？拿着奖杯。因为今天的第一名啊。对呀。第一名是你啊。对呀。谁颁发给你的呀？自己拿的呀。爸爸就喜欢你，有自信。那怎么？